我们中医呢一般就是辨证施治进行治疗。咳嗽一般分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。外感咳嗽最常见的呢就是风寒、风热、燥热以及这个肝火犯肺的咳嗽，这4种类型。那么风寒咳嗽呢，我们一般都采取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它的代表方呢就是杏苏饮，原来也有这种药的成品。还有风热咳嗽呢，我们一般都采取清肺化痰止咳，一般代表方是桑菊饮。还有燥热咳嗽呢，就是这个季节最容易犯的秋天，我们一般都润肺润燥止咳，代表方就是桑杏饮。还有这个